晚安，谢丁。晚安，俺哥。晚安，老婶儿。晚安，我的猴。我的孩子，这头猪谁的是真快？哎呀，他八辈的奶奶，俺哥。哦，这头猪打呼噜实在是太响了，跟放炮了呀，我睡不着。那有啥法子？乖乖的，总不能饿死他了吧？哎，也不知道他这个年纪是咋睡着那快嘞。不要问，问都是投胎投的好。乖乖的，这咋弄？我也没法睡呀。你都说咱老婶儿，没心没肺无所谓，只要躺下都秒睡。我的猴嘞，谁没心没肺？我也是叫他吵的睡不着。哎，哦，老婶儿，要不然我扩他2回吗？这大半夜的别扩了，一扩嗷嗷叫，再影响其他人休息。老婶儿，那你可有啥好办法吗？办法肯定有，这外边不是下了锁了吗？你去开开门，叫他动醒。哦，这个点子不孬，我去开。赶紧假装睡着。好嘞，老婶儿。哦，咦，我的乖乖嘞，这咋那冷？